这跟我有什么关系吗？您的父亲就是空桑的王，而您就是空桑王子。别逗了，你就不要再追我了，你的马术是追不上我的。过去。这是哪儿啊？空桑王城。靖城，靖城。哎，我是这个大哥，你现在可以告诉我，你带我来这是干什么的吧？有人要找你。什么？你说，这靖城有人找我？废话。没搞错吧？我打小就在村子生活，从来没走出过村子。等一会儿你就知道了。那我要不去呢？哎，小兄弟，您来几个？好啊。嗯，是不错啊。哎，这位大爷，要不你也来点？大哥，救我！救我啊，大哥！救我！吃吧你！为什么一到京城就有这么多人追杀我啊？有人要阻止你回京塔。京塔？哎，我告诉你啊，你必须得跟我说清楚，你到底要带我去哪里？还有啊，这儿又是什么地方？刚才跟你说了，这是空桑的王城京城，这就是京塔。我们现在站的地方，就是空桑的王宫。哦，这跟我有什么关系吗？您的父亲就是空桑的王，而您就是空桑王子。别逗了，我的生母不过是荒原上一个普普通通的牧民，我从出生就没见过我父亲，更别说什么空桑的王。大哥，你这骗小孩也得自点心吧。这故事说来话长。嗯，您现在是空桑帝王之力唯一的继承人，现在空桑有难，只有您才能拯救空桑。我现在就带您去见王上，也就是您的父亲。我不信，我要回去了，你送我回去。你给我走啊！不行，我就不明白了，凭什么我的命运要你们安排啊？莫名其妙的就被你绑到这什么空桑靖城，还要拯救空桑，这王子啊，爱谁当谁当，我是不当。不就是一死吗？有什么了不起的？我走了。不在乎你的父亲吗？我不在乎。你不想保护你的村子吗？我不想。尊母已逝。据探子密报，苍流部已越过输出部靠近邺城，尊母交领有鹤形玉佩，密探在废墟中找到了尊母的遗体。
王上，王子带到。王子，这哪像是个王子？说说。近年来，我空桑战事频发，太子长商，光耀先祖，吴王密诏，命西京大将军将王子殿下接回。王子真兰乃空桑与叔处之结晶，可继承空桑帝王之力。皇天后土一旦合力，必将庇佑空桑。叔处不子雅士，贤良淑德，追谥真义。王上，来路不明的乡野莽夫也配称空桑王子？传出去，这不招致整个云皇的笑话吗？况且，此子生母乃不知礼仪的蛮荒牧马女子，谁能证明她就是王上血脉？真兰是否身份正统，得要看皇天是否认主。大司命，传六王上天庙。是。皇天戒指已备好，王上，认主之典可以开始了。大司命，开始吧。恭喜王上，皇天戒指认主王子殿下。王子殿下身份正统，可以继承皇天之力。哎，喂，你这。宣召，册立真兰为空桑太子。白氏一族白英为空桑太子妃，皇天后土，江山永固。